发生在广西梧州市藤县浪南镇莫朗村的东航客机坠毁事故已经过去七天。此前的发布会通报，在距离坠机地点约十公里的一处村庄，一位农民在田里发现一块疑似飞机残骸。3月26日上午，中新社记者来到发现疑似飞机残骸的藤县藤州镇四旺村鸭塘组，发现者是四旺村村民黄建义。今年80岁的黄建义与家人正在田地里干农活，眼下正值春耕，农民们正忙着在耕田插秧。3月22日中午约12时，黄建义打算去自家屋后的一块地里查看秧田，在田里他发现了那块疑似飞机残骸。公羊弯弯的。哦。公羊个。公弯弯的。哦，就是这样弯弯的哦。这有公羊。就从哪里到哪里。就从那地都你玩了对吗？应装关系。飞过到呢有三个小鸡蛋，但过到呢有一个麻将的。以前我见过拆我的飞机，马只我的们认得些。我见过的行业。哦，就是因为你见过了，所以你认得出来。哎呀。据黄建义描述，在田里发现的零部件长约130厘米，略微弯曲。零部件部分涂有青色，其余均为白色，破损处可见铁皮翻卷，内有棕色纤维，有一排六角形螺丝钉，上面残留有些许图案。零部件约有几斤重，感觉韧性特别好，因感觉这应与失事飞机有关，黄建义次日便通知亲戚打电话报警。哦，好多人，一部机10分钟拍摄小的多了，拍摄小的多只要感染来下先，马真人讲几十人来，来个度几日日就独孤，几日啲人啊独孤落去睇白相，大概4点钟搵公安的度，公安的度两个人噶啦，但拎一块碎片去啦。根据发布会确认，上述零部件为此次失事飞机上脱落的部件。调查组还在藤县多个乡镇发现失事飞机脱落的部件。近日，藤县多乡镇发布通告提醒民众，若有事故发生过程相关图片影像，目击事故发生过程的民众，立即向当地政府报告。若发现有疑似飞机残骸、人体组织、飞机乘客行李和随身物品等，不要触碰、移动和破坏，要立即报警并上报政府。